是给领导做助理，然后做接待工作。他需要比如说开什么会以及接待什么样的领导啊，这些都是我来给他安排。是的。做了多久啊？将近一年吧。对，是的。恕我直言啊，就是简单的一个接待和会务安排，我觉得如果从怎么工作内容的话，是达不到您这个现在的薪资的啊。哎，刚才你在回答某位企业家问题的时候，好像对于行政这个岗位你的薪资有调整啊？是，我没记错的话他当时说过是8K 是吧？8000也超了。你想一想，大家想一想，就是他现在的心还没有踏实下来，还在梦想当中，去努力的去搏一把吧。当你想停下来的时候，我们再给职位更来得及。你是一个人啊，享受过更好的生活，有过更高的薪资，你让他回去是很难的。所以我觉得做销售对你来说真的是，第一，能锻炼你的情商，第二，能够锻炼你的表达能力，第三，一个好的销售人员一定逻辑思维能力非常强。所以我觉得不要去做行政，做一个好好的销售，在一个好的企业当中把自己的这个能力锻炼起来，接触一些不同层面的人，然后同时自己想要去驻唱，偶尔去驻个唱，这样对你来说在薪资上更好，能力上也是更提升。好了，陈薇，你的这个拉票之心我们都听明白了哈。你能听得出来陈薇这番话的意思吧？能。我就不多解释了哈，你要自己考虑。来，接下来我们一起看一下选手的陈老师心理投射分析。这位选手的话呢就非常的有意思了。很多人问老师为什么呀，我们大家看他画的画呢是一个十字路口，有一个人在横穿马路，汽车停在斑马线前，这是一个非常有秩序的一幅画。可是我们大家再仔细的看一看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也提醒这位选手，你自己看，一个人在横穿马路，脚下你画了斑马线，可是人却没站在斑马线上，而汽车停在斑马线前，可是车上竟然没有人。这样的情况下充分说明了什么？说明了很多的不确定性，也说明了你对自己的定位非常的不明确甚至错误。所以说我希望这位选手呢要对自己将来的生活和工作重新规划，重新定位，要严谨一点才好。好，那么在共同听完陈老师对我们的求职者心理投射的相关分析之后呢，各位留灯的企业家选择一下。好，咱们就直接进入到第三环节，谈钱不伤感情，来吧。我给到你的这个工作呢就是课程顾问。那课程顾问其实你就是要做销售的，销我们的女性成长课程，对。然后我们的保底薪资是5000块，然后加提成，如果做得好的话你月薪做到2-3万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们的课程还是在全网比较有名的啊，在女性这个领域，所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工作地点就在北京朝阳。嗯，好，那接下来考虑就交给你，选择陈薇美在当下或者谢谢再见。我的选择是选择陈薇老师。祝贺陈薇，也祝贺我们的求职者田晶晶，来和我们的企业家握个手吧。要对自己表现做评价的话，100分我只能说打60分，因为在紧张的状态下，没有更清楚地表达自己的想法以及自己的追求，所以也导致很多老板以及领导可能误会我的真正的意思，也恭喜自己最后求职成功。